做台语节目，阮两个一直拢有真侪一种个想法，感谢听众朋友的支持，阮会继续坚持落去。广播甲音乐是陪伴人上好的力量，所以阮是广播人，阮上骄傲。感谢哦，恭喜！哇，好甜蜜哦！台上拿奖公开示爱，台下抱起儿子，夫妻同心，齐力夺金。人家都说我有广播魂，但我说没有。其实真正有广播魂的是我太太，是拉拉。他是真的有广播魂，他是念土木工程的，然后但是他到那里去实习当工读生，他就喜欢媒体业。那因为他是台中大甲人，那他们小时候就有讲台语的环境，所以对来公公台语这件代志就素雄呢。谈起小四岁的坎丘，大伦满是佩服，因为论电台资历，当时还是工读生的拉拉不仅比他资深，台语也讲得好。凭什么呢？原来是凭什么？对，很高的兴趣，所以我就开始听，我就去听他的节目，后来发现，他真的他的声音有一种超龄的展现，会让注意你的话，瞎眼瞎眼金鹤啦，好，对，讲一台语来讲，也这里发音真标准，然后也会让人家喜欢他的声音，然后他也是刺激我刚开始进电台不北澳公台语公北练凳的一个。刺激我的动力的功，妹妹拢讲啊就好啊，我也刚每当公输一啊呢，我就才奋发图强，在台语这一块下功夫。录那个台湾亮起来，哦，谢谢。先换衬衫好了。大伦换衣服，拉拉就帮忙在录影前对流程，甚至打点所有大小细节。我就是昨天晚上我跟他说，你要不要先那个，对，那他就会说先去弄小孩，他就先带小孩上去睡觉了，然后就睡了，然后就哇，那到底要穿什么？就我的排程永远都是家庭第一，我这个老婆是我第二个老妈。每个丈夫都是他特别是他特别老婆吧，就是另一个儿子。不是啊，他管的比较多，你知道天蝎座就，操控我天平啊，非常是一个不爱漂亮的天平座。不爱漂亮的天平男，装法沟通就靠拉拉，夫妻俩一搭一唱，好默契，浑然天成。但其实两人初次见面，对彼此都没好感。就是一开始是对这个人有一点生气，因为觉得他都还没进来上班，为什么他的声音就可以被播出了？他第一天来上班，我就去跟他打招呼，我就说，哎，你几年次啊？他就说他69。我说真的，你比我小哎。他说真的假的？然后我就说我63年次。他说怎么可能？你拿身份证给我看，我就去拿我身份证。然后就只是晃一眼。然后他真的很笨，他也不会想说拿来看，我是73嘛。然后他就说哇，真的，哇，你怎么都看不出来？然后我就蛮得意的这样。那他给我的印象，我是觉得干嘛整我那种感觉的，没礼貌的小妹妹。就是本来就是对他就只是一开始就恶作剧，然后有点讨厌他，然后后来发现，哎，他很会唱歌，哎，吉他只是恋情萌芽的催化剂，两人真的互有好感，是因为下班后的热吵。应该是那时候他刚失恋来我们电台，然后同事下班就会一起去吃热炒，大家一起聊天。然后长辈们呢，他们因为年纪比较大，所以就各自回家了。然后我是工读生嘛，然后我都搭捷运，然后他有骑车，他就想说好吧，那一个小妹妹，不然我载你回家。然后骑车回家的路上，大部分他就是在讲他失恋的心情这样子。然后一开始就是从一个安慰朋友的角色，对，然后慢慢的就。可能就他就觉得我好像蛮懂他的。那求婚呢？求婚这件事情就是要讲一辈子。怎么了？因为我的各个朋友姐妹，他一直暗示他一定要有求婚这件事，不然会被说嘴一辈子。结果他到现在都没有。对我来讲，我觉得最好的承诺给你的，最好就是我全部都给你。我不会很在意说，像有的男人不太愿意被女人掌握。我不是，我是全部，我的信箱密码，我的提款卡密码，我所有的一切，他都会知道，我是没有秘密的。
那是因为他记忆力很差，他永远记不住他的这些，你知道吗？亚男人如果真的要记，那他记不住的时候，他就问我说：“你知道是多少吗？”我要记我自己的，还要记小孩的，然后还要记他的。日常相处常斗嘴，斗着斗着，邵大伦也渐渐发现，原来知音和真爱就在眼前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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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首为拉拉生日而作的歌，终于让才子虏获美人心。当邵大伦在街头走唱，拉拉就在旁拍照记录；当他唱进歌唱节目，拉拉始终是最忠实粉丝，陪着他度过各种关卡，陪着他出唱片当歌手。这漂亮的灵魂，终于在2014年定下来。这一个女孩子让我很有兴趣的是，她对于工作的专注、认真。那种积极是我身上没有的，他身上的这个特质，我喜欢的特质是真的吸引到我。好，一直到现在，大家看到的短链呢，其实也有80%都是他成就的，我承认。对呀、啊，他好像推了你好几把吼。哦，不止哦，不止，每天都在推，每天都在推你。刚刚在啥嘞？那对几部分呢？全部。他那个时候跟我讲了一句话，我永远记得，他说。你会唱歌，但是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样浪费自己才能的人。他说，如果我今天是你的话，我绝对会把我自己的才能努力的让别人知道，然后站到最后一刻，让人家知道说你邵大伦是有才华的。你一个这么样子自以为孤芳自赏，再来那边抱怨自己时不我与，就说太多像你这样子的人，你还大我4岁，你有没有一点男子汉的那个志气啊，就这样激我，你知道吗？我气死了，我说好，我明天就去。但是我跟你讲，这招就有效了。对，我就说，但是我如果输了的话，你这辈子不要再叫我去参加歌唱比赛。他说好，结果我就拿了第一名，还搬了一桌卡拉 OK 机回家。哇，六万块。然后重点是伊相信你会唱。啊，然后咧，伊就继续阁帮我报名，一直报，一直报。第二摊就来啊。第二摊、第三摊，我就拍摄机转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伊有帮我建立这个自信心，他说我就一路顺势而为下去。You never leave me alone, leave me alone, baby。拉拉始终相信且大力推进支持，有天活动结束，邵大伦才知道自己入围了金钟奖。我真的很高兴，比我入围金曲奖还高兴，因为可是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报名了。你不是你自己报名的，是他帮我报。又是他。对啊，那我才发现说，哦，原来他就是弥补我生命之中最缺乏的那一块。如果没有他的话，我就是一个很普通的节目主持人，一个很普通的人，很普通的歌手，或许也不会成为歌手，我就只不过是一个非常平凡的，但是我也是一个个性很流于平凡的，但是他帮我把我生命中很不平凡的地方包装好给大家看，所以我很感谢他。拉拉就像是幸运女神，开启邵大伦生命各种可能，还为他陆续生下儿子和前世情人，一家四口幸福甜蜜，让他更有动力持续在电台、歌手、美食节目各种舞台中继续前进。